大家好，我是平一，很高兴又跟大家见面了。那么本周呢，卡梅莱达比鲁的系列的玩具呢，在变身方面的玩具发售了3种，分别是反派干部的一把枪和一把刀，然后以及主角这次新的2个能量瓶，熊猫和火箭。那么我这次呢也是全都买了下来，然后话不多说，现在咱们就来看一看，这些的东西到底怎么样？那么呢，首先从外包装来看呢，还是保持着一贯的特色，分别是主要东西在前，然后相关人物在后。然后这2次呢，你从这边可以看到，这是那把枪，黑心 Angel Deluxe Trans Team Guy。从这里我们可以看到，然后攻击，然后插入相关的能量瓶，然后可以进行变身攻击，然后跟这边的烟雾剑可以合体成狙击模式的枪。好的，至于能量瓶嘛，还是跟前几座一样，主要是2个瓶子的介绍以及相关变身的音效的显示。大概情况就是如此。具体怎么着，我们具体你的玩具到底好不好玩，我们来看，我们拆开来看一看。好了，东西都拆出来了，那么我们一个一个看。先从主角这2个能量瓶开始看起。主要这回这2个能量瓶呢，是熊猫跟火箭，然后基本上跟以往的东西，跟以往能量瓶是一样的，上面有标志，熊猫和火箭的英文首字母的标志。然后这一块是一张熊猫脸，不知道大家能不能看清。这一块应该是2个熊猫眼睛，然后熊猫的嘴。火箭这个呢，就比较容易看，中间这是火箭的景深，然后火箭2个尾翼喷火的。而且火箭这个能量瓶呢，跟之后发售的友情能量瓶两个合体变身的话，是应该能召唤出所谓的能够召唤出4载形态的。然后基本上也就是能量瓶大概是这样，变身音效我们稍后看。然后呢是这2个随武器送的2个干部的能量瓶，一个是蝙蝠，一个是眼镜蛇。然后跟主角的能量瓶相区别的话，他们这是单幅，也就是说没有所谓的 best match， 是这代表蝙蝠的 bat 以及代表眼镜蛇的 Gopla。然后跟这边还是有一些区别的。然后呢，可能也是为了体现出跟主角这种不一样吧，官方这块把怪人能量瓶上面这个人物形象做涂色处理，然后大家可以看到这个颜色涂的还是非常不错的。
从这点来看呢，其实我个人觉得干部的能量瓶反而要比这种纯透明的主角的能量瓶要好看很多。当然了，每个人的想法不一样，这也只是我自己的想法。然后至于其他呢，其他都是和普通能量瓶是一样的。好，这个我们也先放到一边。然后这回主要的是这2把武器。首先我们来看枪。枪的话，在这里头也是比较短的。然后呢，这次可能也是因为为了做成，为了作为道具吧，当然也有可能是为了卖玩具。今早播放的最新一集的假面骑士里变身的这枪和这把基本上是一模一样，等比例还原的。所以说在成人手里用的话，就感觉可能还是有点偏小。然后后边这都有详细的纹理的塑造，以及这边是开关。然后这里要跟大家说一点的是，它这把烟枪的那个电池有3个地方，分别这边有2块电池，然后这边还要放1块电池。之后买了这款玩具的朋友要注意一下。然后这一块是一块发光的电源，这块是用来插能量瓶的地方。这2块呢，可以和之后的这把刀组合变成来福枪模式。好，那我们现在就开关，听听它的音效。我们再来开一下。从这儿我们看出这边发光了，然后扣下扳机。有射击的音效。然后如果要变身呢，我们这边可以用这2个变身。首先用蝙蝠能量瓶变身。此时扣下扳机。然后再次扣下扳机，就是释放大招。然后卸下能量瓶的时候，注意不要硬拔。这边有一个开关，摁下，在摁下它的同时，上摁的同时就可以卸下来了。然后我们再看一看眼镜蛇的能量瓶。当然了，除了这2个干部能量瓶，然后用普通的能量瓶，用我方的能量瓶也是可以的。我们就拿火箭举例，这时候音效就变成了 Full Bottle。
然后熊猫能量瓶。怎么说呢？因为有了这个透明，因为有了这块发光件的原因，使得整个透明材质的塑料瓶，因为透光就变得更加的好看了。我觉得从这一点来说的话，敌方这把武器其实要远比主角的主角的腰带要好玩很多，因为毕竟你已经做成了有透明的玩具了，如果在变身的时候它没有发光音效了，其实就很浪费这个设计。然后枪我们暂时先看到这里，接下来我们再看这把刀。这把刀呢，它刀先要组合，是两个串着，是这样。刀相对来说要比枪长许多，而且如果要是最后变成来福枪模式，那是变得相当长的一把。所以说整体来说感觉还是不错的。然后这边有1、2、3，放3个。平常刀的话就是这么一个。我们来开开音效，后边这是开关。由于这个没有发光元件，所以说这个就是跟之前发售的 build 的武器基本上差不多的。然后直接摁动把手，就是射击的音效。然后当把这块打开，然后再把这块往回收，转动这块会有3种攻击模式。第一种，第二种模式，第3种模式。好，主要攻击模式就是这3种：冰、电还有恶魔。总体来说还是相比起忍者漫画刀来说，我觉得这个还是比较有意思的，起码它这有一个转轮，然后这边是远目镜。接下来我们就来把它合体成来福枪模式，给大家看一下。先把这块拆开，然后把这剑的前方部分套入枪的这个洞里，这时候会响起音效，来福模式。然后这边后边也要插，记住要这么插，千万别插反了，估计要这么插，这样来福枪模式就完成了。然后就是给大家看一眼，这个枪可是非常之强，非常也不能说非常长吧，但是也成人玩，我觉得这个大小也算是比较了得了。然后这时候我们插入能量瓶，
Cobra 的能量瓶。再然后就是在最新这一集中出现的 Cobra 用的火箭能量瓶。大概玩具模式呢就在这两种，但是我觉得作为一个武器型的玩具，我觉得这个应该算是自从 Build 发售以来最好玩的一个武器型的玩具了。从音效，然后组合还有可玩度方面，我觉得都是非常不错的。所以如果有喜欢的朋友的话，还是推荐购买的。那么然后接下来呢，我们来看一看这几个能量瓶在男主的变身腰带里头会是有什么音效。好的，腰带拿出来了。然后呢，我们先来看干部的两个音效，分别是蝙蝠和口巴。好，我们先把腰带开关开，然后插入 BAT 的屏。因为敌方这个是单体的瓶子，其实也就所以说和任何的组合的话，基本上也就没有所谓的 best match， 所以基本上跟普通瓶子插一个口是一样的。然后勾不了。虽然从瓶子上来看两个都是紫色，但是从里边触发的音效来看的话 ，BAT 瓶子是跟外形一样的紫色，而这个用的是比较明亮的橘色。这个具体为什么是这样还不得而知，但是总比两个颜色瓶子都一样的要好很多。那我们现在看看，假如两个插在一块儿会是什么？
就和其他的能量屏一样，就和其他非 Best Match 的能量屏是一样的，就只有基础音效。然后这两个我们先看到这里，接下来是这次新登场的熊猫火箭屏，然后熊猫屏，Panda 是白色光效，然后火箭应该是就是这种蓝色光。接下来我们一起唱，我听听它 Best Match 的音效。然后释放必杀技。好，那么能量屏的音效差不多也就是这些。好，那么这次测评呢，大概到这里就要结束了。个人来说怎么说呢？敌方发售的这两个武器，还是敌方从发售两个武器上，确实来说是比主角到现在来说主角现在来说使用的武器，每个来说都比好玩性都要提升不少。也解决了一些其实在腰带上的有缺陷的问题，所以说可能拿能量屏配合枪来玩的话会更好玩一些。然后当然之后系列每个月都还会有新的产品推出，但是今年 build 的玩具呢，怎么说呢，跟去年比总有一些不太尽如人意的地方。不过我还是蛮期待后边新玩具的出现的。当然能量屏每个月也还会继续推出。至于还有什么能量屏，我们还是可以期待一下的。那么这次视频就到此为止，感谢大家的观看，我们下次再见，谢谢。